はい、まだ大変。今日は動物に。准备好鸡爪子，再把鸡爪子用水焯一下，再把它脚趾盖给它剪掉。起锅烧油，葱花、姜、姜，放点八角、八角粒，用你家的大铲子给它扒拉扒拉，放点小红辣椒，再扒拉扒拉，放点农夫山泉的水，放点酱油，放点蚝油，放点尿酒，放点冰糖，放点红方汤，放点牛油粉，再放点鸡丁，把鸡爪子放里。鸡爪子盖盖吧，准备点私人秘制的辣椒酱。再放点水，收完汤汁倒辣酱。哎呀，这也太香了！哇，好了，好浪漫。太香了。咬舌头，妈妈太疼了，妈，太香了，这是蘑菇。哎，老好吃了，好久都没吃了。第一次吃这个麻辣烫里边放油条，好吃啊，该说不说。